gittikken düşündük. Aman köymeyiz hadi gidelim. Ben mi okuyacağım? Ben çipan bir şirketten. 刷码成功。下车乘客请从后门下车。有该是也向左去的方向。 我
还是。等我一下吧。苏东苏东，小巴热腾腾的办公室，晴天后短新选后，很多人看你们，因为孩子的开心，身上衣服、活动、舞蹈、游戏、管他呢，管他没事儿。
抽死你！
走了。好，你这个，那你们就交给我了。Saatligen düşündük. Aman görmeseydik gidelim. Ben mi okşayış, ben çipan götürüp getirdim. Tamam. Saya pun cari sebelum sedia.
刷码成功。这是问题啊。
煮抓饭是吧？啊，比较柴。那个菜自己拿是吗？对自己拿。汤呢？放在那边。也是自己拿。好，拿一个小碗。多的碗。好，谢谢啊。刷码成功。接口腔提醒您，有到京接口腔的乘客，请做好下车准备。本单北单，上下车请保管好您的随身物品。是人人次어느 автобусы кетип атканыңызда навада гумандык болса яки бекатар ташып турган гумандык адамдардын пайдасына дархал тапшырып мәлім кылып һәм шофер менен алака кылышыңыз.
学校在哪啦？尝尝看好不好喝？给，尝看好不好？尝看。
将午间景想让淤堵的经络奉献爱心，支持国家公益事业。樱花花即刊型体育彩票是中国体育彩票的一种全新玩法。我真喜欢。
要不是一直连着，到最后往北是安逸点，就是一直都是低。你看一车验成200，那年底往里说，你看那少打3000块钱，一车过30岁。说这个然后给你们说了，往里就问，我就说啊是知道，他知道你少你得听听听5岁的，我说你听钱我说了，他这那又得说我，我这听你说的，你相当于200块钱，我说别这么说了，别这么说了，他没说，别说了，我说你这是我知道，他知道，这个并没有什么关系。没有是吧？